风起兮云飞扬，威加海内兮归故乡，安得猛士兮守四方。2000多年过去了，大风歌仍在沛县的大街小巷里回荡，尊崇仁爱礼仪的汉文化在这里传承创新，沛县人们悉心守护着属于他们的历史荣耀，守护着整个汉文化的源头。先贤精神的传承与民族复兴的梦想在这里紧紧融汇，让礼仪之邦的乐曲在世界之林激昂奏响，世代传唱。